兄姐妹们平安。我们开始今日的主日崇拜，让我们安静心跟随神的话语，以心灵诚实来敬拜主。请听上帝的话。上帝啊，你受的赞美正与你的名相称，直到地极。你的右手满了公义，因你的判断，锡安山应当欢喜，犹大的诚意应当快乐。我们一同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以你的爱吸引我们归向你，你的光照耀了大地和地上的人心，协助我们自省、自洁，脱离卑劣的事物，你命朝着圣光成长茁壮。在此，我们认自己的已知及未知的罪，感谢天父原谅我们的不是。耶稣的宝血洗净我们的罪，启发我们以基督的心为心生活，也让圣灵的大能引领我们克服地上种种困难，荣神益人。在接下来的主日崇拜中，我们欢迎圣灵围绕在整个会众当中，借着诗歌、敬拜、祷告、信息与主有美好的交通团契，赐下恩典，也浇灌你给我们的正道牧者，让牧者的心思意念随时与你贴近，传讲天上的信息，开启我们的智慧。感谢主。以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祷告，阿们。待会的诗歌敬拜，若是弟兄姐妹们身体不适，也是可以坐着，或是在唱诗的途中坐下。只要心灵诚实、喜悦地歌唱，同样可以来敬拜我们的神。会众们，请起立。我们以心灵良诗选118首，我歌颂你，来赞美我们的神。宣告我们的信仰，请上帝是全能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
要颂。请坐。我们以起印的方式来读神的话语。今天的起印经文在诗篇125篇，旧约656页。诗篇125篇，旧约656页。由我来起诵读上半节，弟兄姐妹们来应诵读下半节。最后一节我们一起来读。依靠耶和华的人，众山怎样围绕耶路撒冷？恶人的杖不常落在义人的份上。耶和华呀，求你善待那些为善。至于那偏行弯曲道路的人，愿平安归于以色列。我们同心为以下的事项来祷告：为中东国家也门祷告，基督信仰能进入生活文化中，国家百姓能更认识基督信仰祷告；为台湾卫理公会外岛教区祷告，马祖卫理堂代主圣牧师为教会奉献充足，教会在当地更加得人，牧者同工身心健康祷告。仍要为现今在战火中的国家乌克兰、俄罗斯、以色列、巴勒斯坦等祷告，愿战火止息，和平降临。为台湾儿童及青少年在新学期中能适应新环境，生活正常规律，有好的知识教育和生命品格祷告。我们一起以主祷文来同声祷告，请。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你的圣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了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我们一起领受上帝的话语。接下来，请傅洪昌弟兄来诵读本周的经课。本日第一处的经课在箴言22章1到2节。美名胜过大财，恩宠强如金银。富户穷人在世相遇，都为耶和华所造。第二处经课在箴言22章8到9节。撒罪孽的必收灾祸，他盛入的账也必废掉。眼目慈善的就必蒙福，因他将食物分给穷人。第三处经典经课在箴言22章22到23节。贫穷人，你不可因他贫穷就抢夺他的物，也不可在城门口欺压困苦人，因耶和华必为他辩屈，抢夺他的耶和华必夺取那人的命。
第4处经课在马可福音第7章24到37节。耶稣从那里起身，往泰尔西顿的境内去，进了一家，不愿人知道，却隐藏不住。当下有一个妇人在他脚边，他的小女儿被污鬼附着，听见耶稣的事，就来伏在他脚前。这妇人是希腊人属叙利腓尼基族，他求耶稣赶走那鬼，离开他的女儿。耶稣对他说：“让儿女们先吃饱，不好让儿女的饼丢给狗吃。”妇人回答说：“主啊，不错，但是狗在桌子底下也吃孩子们的碎渣。”耶稣对他说：“因这话，你回去吧，鬼已离开你的女儿了。”他就回家去，见小孩子躺在床上，鬼已经出去了。耶稣又离开了泰尔的境界，经过西顿，就从低加波利境内来到加利利海。有人带着一个耳聋舌结的人来见耶稣，求他按手在他身上。耶稣领他离开众人，到一边去，就用指头探他的耳朵，吐唾沫到他的舌头，望天叹息，对他说：“以法大，就是说开了吧。”他的耳朵就开了，舌结也解了，说话也清楚了。耶稣吩咐他们不要告诉人，但他越发吩咐，他们越发传扬开了。众人分外稀奇，说他所做的事都好，他连聋子也叫他们听见，哑巴也教他们说话。以上是上帝的话。我们谢谢傅鹏昌弟兄。今天的正道经文在雅各书第2章1至10节。雅各书第2章1至10节，教会圣经新约253页，由我来为各位攻读。第1节起，我的弟兄们，你们信奉我们荣耀的主耶稣基督，便不可按着外貌待人。若有一个人戴着金戒指，穿着华美衣服，进你们的会堂去，又有一个穷人穿着肮脏衣服也进去，你们就看中那穿着华美衣服的人，说：“请坐在这好位上。”又对那穷人说：“你站在那里，或坐在我的脚凳下边。”这岂不是你们偏心待人，用恶意断定人吗？我亲爱的弟兄们，请听：上帝岂不是拣选了世上的贫穷人，叫他们在信上富足，并承受他所应许给那些爱他之人的国吗？你们反倒羞辱贫穷人，那富足人岂不是欺压你们，拉你们到公堂去吗？他们不是亵渎你们所敬奉的尊名吗？经上记着说，要爱人如己。你们若全守这至尊的律法，才是好的；但你们若按外貌待人，便是犯罪，被律法定为犯法的。因为凡遵守全律法的，只在一条上跌倒，他就是犯了众条。以上神的话。我们请诗班献诗。今天的献诗曲目是《主是我牧者》，请。
也谢谢诗班美妙的歌声。接下来的时间，我们交由本会的牧师蔡伟文蔡牧师来为我们正道传讲神的话语。今日的正道主题为无差别的爱。我们请蔡牧师。耶和华是我的牧者，耶和华是我的牧者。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不管是用华语或是用台语来称呼这一位牧者，他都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是：我们有一位牧者，不管我们是讲台语的、讲华语的，不管我们是用任何的语言，他都是我们的牧者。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我们无论用什么样的语言向他颂赞、向他赞美，上帝都垂听，上帝都知道我们的心意，上帝也垂听我们一切的祷告。上帝是我们的牧者，让我们知道我们必不致缺乏，因为他是我们的力量、拯救和帮助。在我们最需要的时候，他就来协助我们，他就来帮助我们。我们不是没有人看顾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也能够像这位牧者，用我们的语言，用我们的心意，用我们的歌声，用我们的一切所有，来向他表达感谢和赞美。愿上帝来祝福我们，让我们能够进入到神的殿中。上帝不需要金银财宝，上帝不需要杀猪宰羊，上帝不需要四生五果，上帝需要的是我们一颗感恩跟赞美的心。愿上帝来带领我们。让我们来到上帝的圣殿里，让我们能够献上感谢和赞美，用感谢进入他的门，用赞美进入他的院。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愿上帝的话成为我们的帮助和力量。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我们一起念经：这是我的圣经，他说我是谁，我就是谁；他说我拥有就拥有，他说我可以就可以。今天神的话要来教导我。我诚心悔改，我心里警醒，我灵谦卑受教，我就不再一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这几天我们在总会有开提名委员会，昨天我们在教会也开了提名委员会，然后今天早上在台语堂的时候，突然间有一位姐妹，她就问我，她说：“牧师，你已经来荣光堂几年了？”那我算一算，我说我已经来5年半了我已经来5年半了。然后呢，在刚刚讲说，在礼拜五的时候开了总会的提名委员会，然后开会的时候发现，哎呀，我的年资居然已经排到总会的前5名里面了。我是说年资年资然后再来就是在昨天开会的时候也发现一件事情，是我们真的是过日子太快了。你看到现在我们又开始要来选执事。一年在最这个要靠近年底的时候，就是每一年教会的提名委员会要选执事的时候，亲爱的弟兄姐妹，时间真的很快，时间真的很快。各位知道在台语的话里面形容时间叫什么？知道吗？一望逆故，听过这个话吗？一个眨眼之间，时间就过去了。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看到我们应当怎么样来爱惜光阴。这个时间一瞬间就过去。曾经在这个天韵的诗歌里面，他们曾经有唱过这样的一首歌。他说：“小时候是时间追着我跑的。”小时候是时间追着我跑，因为我期待长大，所以好像时间很多很够用。但是在长大之后，就是我追着时间在跑的。上帝帮助我们，台语那句话“一望逆故”，一个眨眼间，我们就可能从黑发变白发，可能就有很多事情会改变，可能就有很多事情跟我们想的不一样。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学习好好的来珍惜时间。愿上帝来带领。那圣经里告诉我们说要爱人如己。我们今天的圣经里面也提到说要爱人如己。特别圣经里面也常常会提到说要爱你的仇敌。好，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仇敌是谁？
你有没有知道你有哪些东西是需要去对付的，要去对抗的，要去对付那个叫做你应该要去远离它，但是它可能常常会来骚扰你，它可能常常会来困扰你，它可能常常会让你感受不舒服的。好，请大家看一下这个图哈，有看得到上面的字吗？酒是什么？酒是人类最糟糕的敌人，但是圣经上说什么？要爱你的仇敌，对不对？所以他说什么？他说不会喝的就请回家啊。好，那不过这个只是个笑话而已，但是千万不要当真哈，因为有很多人把圣经当作什么客制化，知道吗？啊，为了让自己可以达到某一些目的，所以把它客制化。酒是最糟糕的敌人，但是圣经上说要爱你的仇敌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不是圣经的话哈，不是圣经说你要爱你的那个酒啊哈，或者是这些引诱你的东西，其实是要拒绝它的。上帝帮助我们，有时候我们很多时候喜欢把圣经剪裁成我们自己想要穿的那个样式。所以我们常常会把圣经这里剪一句，那里剪一句，或者是把圣经有一些话语就稍微扭曲一下。圣经上常常提醒我们一件事情，就是上帝的话一点一画都是不可废去的。它是表示说那个意思或是那个经历里面那个话语里面的真意是不能够去改变的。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不是用一些合理化的方式去扭曲上帝的话，而是要按照上帝的话来行。上帝来带领我们。好，我们今天看的圣经是雅各书。各位如果对雅各书有更多的认识跟了解的话，其实你会爱上这本书。为什么？因为这本书它不是讲高远的道理，它不是讲那个叫做飞在天上的东西，它讲的是非常扎实跟就地实地的脚踏实地的信仰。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圣经上让我们看到，上帝的话不是飞在天空，好像让我们很难揣测。上帝的话永远是那么样的真实，让我们可以去实做跟实践的。所以我们在上个礼拜有提到，雅各是耶稣肉身的兄弟，他也是一个犹太人。犹太人非常的重视去遵守上帝的律法。好，但是因为遵守上帝的律法，所以很多时候常常有人把律法只是当作知识上的东西，但是没有真正去实践跟实做。各位知道最远的距离在什么地方？知道吗？各位知道最远的距离，人最远的距离在什么地方？知道吗？有没有人？绕地球一圈吗？不是，不是。你知道最远的距离在哪里？知道吗？好，最远的距离在这里到这里。从知识变成你的心，变成你的行动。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最长的距离。为什么？因为我们很多时候常常会知道很容易，但是我们要去行出来是很困难的。我没有要讲那个孙先生讲的那个叫做知易行难，不是哈，但是也类似这个样子，就是知道很容易，信仰知道很容易，但是我们要去行出来是很困难的。然而雅各书它一个很平衡的地方，就是告诉你，如果没有行出那个行动，那个信心是假的。我们来看一下，在圣经里面常常提到一个词，就是你要去关心跟照顾贫穷的人。但是我要先跟大家讲一下，等一下会让你们稍微改观，因为这个词是原来的意思是不一样的哈。不过我们要先来读一下这个圣经，在诗篇的这个41篇的第1节，我们来念一下这一节圣经哈，一起念来。眷顾贫穷的有福了，他遭难的日子，耶和华必搭救他。好，在圣经里面，以色列人他们有一个很好的社会机制，就是在他们当中极少有穷人。为什么？因为他们能够知道上帝赐给我这一切的丰富，所以我应该要去照顾贫穷跟软弱的人。所以箴言里面常常也提到，这个叫做给这个照顾穷人，就是借给耶和华，就是借给上帝的。所以以色列人他们会懂得知道怎么去照顾贫穷的人，他们会知道说在家里社区里面贫穷的人，我怎么样去照顾这些的人，他们在需要上面我可以怎么样去做。以色列人他们常常会去做一件事情，是他们会在周间当中
会去做一些禁食祷告，存起来的钱，他们会在礼拜五的晚上，在安息日的晚上的时候，他们就会去让他们的孩子到附近邻居家里面最贫穷的家里面去送钱，去送什么？去送他们在这一周当中节省下来的钱，因为用这个方式来告诉家里面的孩子说，我们给出去是正常的，给出去是爱心，给出去是应该的。所以在圣经里面，耶稣曾经讲过，有3个东西是接在一起的，一个就是禁食，一个就是祷告，另外一个就是施舍奉献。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以色列人他们号称说，在他们的国家里面，在他们的民族里面，极少有穷人。意思就是他们能够知道人的软弱需要，并且能够及时的给予别人帮助。然而，在圣经里面讲的那个贫穷，不是单指这个意思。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的经文里面的第1节，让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1节，一起来念，一起念来。我的弟兄们，你们信奉我们荣耀的主耶稣基督，便不可按着外貌待人。亲爱的弟兄姐妹，为什么雅各会讲这样的话？在雅各的时期里面，在初代的教会里面，教会开始兴起了。但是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教会开始有一些不同样类型的人，包括不同的民族，包括不同的种族，包括不同的身份地位的人来到教会里。有的人身份地位很高，有的人身份地位是比较低微的，然而都在一个教会里面聚会。所以各位知道，在教会里面有一个很美的事情，就是我们都彼此称为弟兄姐妹。所以在我们当中，没有那个叫做某某公司的董事长，或是没有某某公司的总经理，或是某某公司的这个高阶主管或是什么样的政府的官员哪一个高阶的官员，或者是贩夫走卒，并没有这些。我们在教会里只有什么？只有弟兄姐妹。这个是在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团体可以达到的这样的一个标准。在教会里面跟社会里不一样的价值观，就是在教会里没有任何一个人是高过别人的，我们都是平等的。所以各位知道，最早的平等观念是从教会里面出来的。然而在初代的教会里面，我们都有人性，我们会发现其实人就是会有一些不完美的地方，不完全的地方。有的人会是身份地位比较高，或者是他的收入比较多，或者是他的穿着比较好，所以他在教会里面就可能会被差别的对待。有的人身份地位比较低，他可能是小摊贩，他有可能是在夜市摆摊的，他有可能是家里比较贫穷的，他来到教会里又是另外一种不同的对待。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我们在初代教会里面看到的一个情况。也许可能各位会说，我们在现代的教会里面应该不会有这样的内容吧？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没有可能会用另外一种不同的方式去表达跟表现？比如说，我的学历比较高，你们都是不懂的；我的收入比较好，所以教会里面所有的事情我来包就好了，你们不用出钱。所有的事情，当然这也是爱心的表现。也许有人会认为这样，当然也有人会认为说，你看我的社经地位，我跟谁谁谁是关系很好的，我只要说一声就可以怎么样了？亲爱的弟兄姐妹，在教会里，我们也常常出现另一种新的差别的对待。我们常常会去看别人学经历，我们可能常常会看别人表现好不好，或是美不美，或是用我们现在的价值观叫做人生胜利组，表示好像他们在教会里面应该是被推崇的。所以我们看到今天的实际上的一个案例，雅各曾讲了一个实际的案例，他说有人戴着金戒指，穿着华美的衣裳来到教会里面的时候，他就坐在教堂的高的位置上，好的位置上。那如果有人穿的比较破烂的，穿的比较不好的，好像他就被排到那个咔咔角的地方，好像他就不能够在教会里面担任，或者是可能做某一些的职务，或者是可能会被轻视或轻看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刚提到了，也许我们不一定是会像过去用金钱、用财富去衡量人，但是我们可能会用另外一种不同的形式去衡量别人。求上帝怜悯我们，
让我们看到我们在上帝面前，我们都是贫穷的、瞎眼的、瘸腿的，我们都需要上帝的恩典。好，所以在圣经里面常常提醒我们说，在我们的爱心不要只有在口头上，而是要在行为跟诚实上，不是用差别的对待去对待别人，因为那个是社会的方法。今天我的弟弟有来到我们当中哈，我要想起20几年前的时候，我刚去念神学院的时候，各位知道，因为神学院里面要求是很严格的啊，就是你要穿着打扮不能随便，所以那时候我穿的就是衬衫、穿西装裤，然后这个经常是要这样的穿着。然后我回到我家的时候，我的弟弟去车站接我。那因为在家里穿的比较居家，所以他是穿那个吊嘎啊，还有那个短裤哈，就去接我了。然后我那时候说我肚子饿了，然后我老弟就载我去一间店去吃饭啊，去水饺店去吃饭。然后呢，那个服务的小姐就一直冲着我讲话，然后就不太理我老弟了。可是其实他不晓得，真正比较 rich 的是我的弟弟啊。所以其实有很多人是看外表，很多人是看外表，没有人去看到说真正能够真正的富有不一定是外在的，有很多的富有是看不见的。所以我们上次有提到说，财富不是只有金钱的部分，财富包括你的一个智慧，包括你的技术，包括你的人脉，这些都是你的财富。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常常会用外表去看别人，哇，他穿着比较好，他应该就是一个有学问、有知识、有这个财富的人啊。可是事实上，也许不一定，也许不一定。各位知道有没有看过在稻田里面那个稻草人，知道吗？啊，穿着人的衣服，但是其实是什么？草包。所以不见得穿着人模人样的就一定是叫做有东西的哈。好 ，OK， 太多了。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其实今天要告诉大家的一件事情是，我们要打破在圣经里面去告诉我们那个贫穷跟我们想象的是不一样的。好，如果各位有机会的话，或是你手上有圣经的话，请你来翻开以赛亚书的61章的第1节，我们会看到一个贫穷的另外一个解释啊。以赛亚书的61章。以赛亚书的61章的第1节，好，如果有圣经的话可以看，如果没有，请听我这边念哈。第1节，主耶和华的灵在我身上，因为耶和华用膏膏我，叫我传好信息给谦卑的人。好，小字里面或作传福音给贫穷的人。亲爱的弟兄姐妹，你可以知道贫穷的意思是什么？其实它另外的一个意思是谦卑的。如果我们用谦卑的去代替的话，你会发现更容易了解那个事情就是什么。在教会里面，有些人他的表现并不是让人看见的。在教会里有很多人，他所做的事情、服事，并不是让人知道的。他可能很低调的，他可能做事情都没有让人看见，但是他默默的坐在别人的身上，那样的叫做谦卑的人。有很多人，他做了事情之后，他要拼命的让别人知道，拼命的让长官知道，拼命的让一些人知道。亲爱的弟兄姐妹，然而有些人他们做事情是谦卑的，他们能够让别人在不知不觉当中，他们能够在那里服侍人。谦卑，很多人在现在的意思里面都变成是负面的意思，都觉得好像是卑下的，好像是一个低微的。其实谦卑的意思，真正的意思是脚踏实地的。真正的意思是脚踏实地的。所以谦卑的人是一个实在的人，一个实际的人，他不是一个夸耀自己的人。所以以赛亚书里面61章的第1节里面，谦卑这里又译作贫穷。各位，如果你这样可以通的话，你就可以知道耶稣在讲什么。各位知道，在耶稣的8福里面，也常常在讲这些东西。好，我们来看一下，先看一下旧约里面所给我们的讯息。
好，我们先来读一下第5节，今天雅各书第5节哈，第2章第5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5节，一起念来。我亲爱的弟兄们，请听，上帝岂不是拣选了世上的贫穷人，叫他们在信上富足，并承受他所应许那些爱他之人的国吗？过去以色列人他们是游牧民族，所以能够定居在一个地方，定居在那个土地上，对他们来说那是一个相当富有、相当好的事情。所以对他们来说，这样的人能够承受地土，能够有土地可以居住，那是一个多美好的事情。诗篇的17篇的11节这里提到，但谦卑人必承受地土，以丰盛的平安为乐。所以各位可以串那个意思，知道吗？谦卑的意思跟圣经里面讲的贫穷是相关的。很多时候我们一误会贫穷是指没有钱的人，其实不见得是没有钱的人。那个谦卑的、那个贫穷的意思，包括能够在人的面前是谦卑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当我们在服侍主的时候，我们是荣耀让人看见，还是我们谦谦和和的能够来做这样的服侍？不是为了追求别人看见，而是这是我应当做的。各位知道有一个以前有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外国医师叫罗惠夫，知道吗？罗惠夫医师他是好像是比利时人吧，还是一个美国人，不知道。OK， 好，但是呢，在这个他退休回到他的国家的时候，有一群人去探望他，曾经受过他帮助的人去探望他。当他们去探望罗惠夫医师的时候，他做一件事情，他每天早上起床，他就去除了盥洗以外，他就出去到他的社区去做志工，去协助当地的一些的这个医院或者是医疗工作。也许他并不再是操刀的医生，但是他会在那里去成为在门口接待人的或是成为那个义工的这样的一个人。那很多人很惊讶说，罗惠夫医师，你为什么还继续在做这些事情呢？罗惠夫医师说，这是我应该做的，这是我应该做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虽然他是一个医生，但是他不会觉得今天我在门口当义工，今天我在帮人家做一些的安排处理，今天我帮人家捡垃圾，这个是一个很羞愧的事情，并没有。他认为这是我应该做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谦卑的态度应当是这样，而不是我们觉得哇，我过去是一个多荣光多好的人，好像我应该是要超过别人。亲爱的弟兄姐妹，谦卑是让我们看到温柔跟这样的一个忍耐在这当中。所以耶稣曾经讲过，在圣经里面八福里面有这样的一段话，各位如果还记得的话，我们一起来念一下这段话哈，在第5章的第5节的地方，我们一起来念一下这一段，一起念来。温柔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承受地土。亲爱的弟兄姐妹，有看到刚刚那个2个经文的类似的地方吗？承受地土的人是谁？谦卑的人。承受地土的人是谁？是温柔的人。在台语的圣经里面，这句话讲叫做温柔谦卑的人，温柔跟谦卑的人，他不是只有温柔，叫温柔跟谦卑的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温柔谦卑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承受地土。所以雅各说，这些人他们要承受的是上帝给他们在信仰上的产业，他们是丰富的，他们的生命是丰富跟美好的，不是像那个只有在外表上面看起来美漂亮的人，不是那些在外表上面看起来好像很富裕、好像很好的人，他们不是像这些人，但是他们很谦卑的，他们是在人看起来是很贫穷的，但是他们是扎扎实实的在上帝的面前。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在圣经里面有太多东西是我们需要去了解跟认识的。好，第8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今天经文第8节，一起念来。经上记着说，要爱人如己，你们若全守这至尊的律法，才是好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圣经里面告诉我们一件事情，要遵守上帝的律法。好，
那有很多人可能只会知道说10诫里面不可如何，不可如何，不可杀人，不可奸淫，不可偷盗，不可以做这些事情。但是耶稣曾经回答律法师说，最重要的2条诫命是什么？耶稣曾经回答律法师说，在诫命当中，第一且是最大的。他说：“你要尽心、尽性、尽力、尽意爱主你的上帝。其次也相仿，就是要爱人如己。”好，亲爱的弟兄姐妹，等一下我们会看到原文哈，但是那个原文指的是你的邻舍。好，我们等一下会看到那个经文里面，他告诉我们是那个爱人如己，是爱你的邻舍如同自己。好，但是在这边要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是，耶稣在回答这个律法师说什么？真正能够把律法做得完全的，不是只有你去遵守什么不能做，什么不能做，而是当你能够爱人、爱上帝的时候，你应当会知道什么可以做，什么才能够对人有益处，什么才是上帝所喜悦的。所以爱才能够完全律法。很多时候，很多人要避免去犯罪，但是却不知道说，其实爱是另外一个形式，让我们可以知道，当你爱上帝跟爱人的时候，你就不会做不讨上帝喜悦的事，跟得罪人的事情。好，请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原文，在利未记的19章18节。好，我们一起来念一下这个利未记19章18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一起念来。却要爱人如己，我是耶和华。好，所以耶稣不是随便乱讲的。耶稣说什么？要尽心、尽性、尽力、尽意爱主你的上帝。其次也相仿，就是要爱人如己。好，可是各位，如果你看这段圣经的原文里面，一样有小字，那个爱人如己又作爱邻舍。亲爱的弟兄姐妹，爱你的邻舍如同自己。这是上帝给我们的一个命令，但是其实最困难的就是爱你的邻舍。各位如果有记得的话，上个礼拜我曾经讲过一个例子，有一个弟兄他回到他的工作职场的时候，他听到讲到，他说要爱我的邻舍，要爱人如己，所以他回去实做了，他发现他爱不下去，做不到。为什么？因为他这么讨厌。他常常侵犯我的位置，他常常抢我的工作，抢我的订单，他常常欺负我啊！我还要爱他，这是不容易的。有一个弟兄，他来跟他的牧师投诉，他说：“牧师，我爱不下我的太太，我想要跟她离婚。”这个牧师就告诉他说：“弟兄，你要知道圣经里面告诉你什么？要爱你的妻子，如同爱自己。”这个弟兄呢，他就跟牧师再更强调了一次，他说：“可是你知道，牧师，我已经跟他分居了，分房了，他就住在我的隔壁房。”牧师告诉他什么？弟兄，耶稣说你要爱你的邻舍。然后呢，这个弟兄他为了要更证明说这个他已经跟他妻子已经待不下去，他说：“我没有办法跟我太太再多活这个1秒钟，他就像我的敌人一样。”牧师说什么？要爱你的敌人，要爱你的仇敌。亲爱的弟兄姐妹，爱才能够解决那一切。如果没有爱的时候，很有可能住在你的隔壁的就是你的仇敌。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现在的人生活已经比较富裕了，那当然房子也越来越难买，所以也许很多时候住在我们隔壁的，可能不见得是你习惯或喜欢的邻舍，他有可能是你不太喜欢的，他的生活方式、他的做法可能不见得你喜欢，但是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要爱人如己，爱你的邻舍如同自己，这是不容易做到的。若不是有上帝的爱，没有办法有人能够做到这样。所以，这个 David Wells 他说什么？他说不要用别人对待你的方式去对待他们，要用上帝对你的方式来对待他们。好，所以《生命记》里面常常提醒我们说要遵守律法。他说，所以你们要遵行这个约的话，好叫你们在一切所行的事上能够亨通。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遵守律法对某些人来说确实是困难，然而耶稣却说，
只要遵守的只有2条诫命，一个就是尽心、尽性、尽力、尽意爱主你的上帝，其次也相仿，就是要爱人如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只有爱才能够解决那个仇恨。所以第9节，雅各再次的提醒教会的弟兄姐妹，他说第9节他说：“但你们若按外貌待人，便是犯罪，被律法定为犯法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如果我们没有按照律法去走去行的时候，如果我们只是嘴巴会说，但是我们行不出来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是违反律法的，得罪上帝的，没有按照上帝的话去做的。上帝帮助我们，上帝在乎的不是我们跟多少有钱人或是跟伟人在一起，上帝在乎的是我们是不是愿意跟卑微的人、跟谦卑的人在一起。我们是基督徒，不代表我们比别人好、比别人优秀。各位知道，其实刚刚提到说，我们现在也许不会去用财富去评判别人，但是我们会用什么去评判别人？我的灵性比他好，我读经读的比他多，我祷告的时间比他长。我们很多时候会用这个来比拼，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不管我们读经读了多少，我们祷告了多少的小时，我们仍然是蒙恩的罪人。我们是蒙了恩典的人，所以基督徒是蒙恩的记号，所以不是代表我们比别人优秀、比别人好。很多时候我们常常觉得，好像我比他好很多。各位知道，在圣经里面有一个法利赛人，他在祷告的时候，他怎么样说？他来到圣殿的时候，他跟上帝祷告说：“上帝啊，我感谢你，我不像这个罪人。”各位知道，有很多时候我们也许不会用财富去评断人，但是我们可能会用道德品格会去评判别人的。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雅各提醒我们说，犯了一条就是犯了众条，在诫命当中犯了一条就犯了众条。在第10节的地方，我们来念一下第10节，一起念来。因为凡遵守全律法的，只在一条上跌倒，他就犯了众条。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当我们没有遵守律法的时候，我们就得罪了上帝了。然而爱才能够完全那个律法，不是被要求的，而是我能够愿意这样去做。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成为一个谦卑的人，能够真正能够有行动，而不是只是嘴巴说，没有办法再行动的。我们来看一下罗马书里面，保罗就把这里讲得更加的清楚了。保罗在罗马书13章8节，我们来念一下这段圣经，一起念来。凡事都不可亏欠人，唯有彼此相爱，要常以为亏欠，因为爱人的就完全了律法。亲爱的弟兄姐妹，怎么样才能够完全律法？爱人才能完全律法。保罗讲的说什么？凡事不要亏欠人，不要欠人家的钱，不要欠信用卡债，不要去欠那个人家的东西，但是只有相爱，彼此相爱，要常以为亏欠。啊，我好像亏欠了这个人，哎呀，我没有做到，我没有尽我的好的职分去做这个事情，我没有尽我的能力去帮助这个人，啊，好亏欠。亲爱的弟兄姐妹，爱心常以为亏欠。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常常觉得对人的爱不够，我亏欠他，我需要再更爱他，我需要再更多帮助他。很多时候我们要的帮助不一定是要金钱上的，很多时候我们帮的并不一定是要在物质上的，很多时候我们要帮的东西是在精神层面上，或者是在你的心意上面的，或者是你只差了一句赞美肯定的言语。亲爱的弟兄姐妹，有很多人缺乏被推一把，有很多人缺乏鼓励的话，有很多人缺乏被肯定跟赞美。不见得他需要钱，但是他需要的是那样的东西，他缺乏的那是我们可以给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凡事不可亏欠人，唯有爱心要常以为亏欠。好，所以圣经里面给我们看到一个最好的例子，就是那个撒玛利亚人。亲爱的弟兄，上个礼拜我们的诗歌里面就唱，谁是你的邻舍？谁是你的邻舍？对以色列人来说，撒玛利亚人就是那个不该去碰的，
他们就是很糟糕的人，他们就是混血儿，他们是不纯的以色列人，他们是低微的，跟我们纯种的以色列人是不一样的。然而，这个被打个半死的人，帮助他的却是他看为卑贱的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有时候我们所看为不好、看为卑贱的人，反而有可能是对我们有帮助的人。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不是用世界的眼光，世界的眼光跟社会的眼光本来就是跟教会的眼光是不一样的。亲爱的弟兄姐妹，教会的眼光跟世界应该要不一样。当人喜欢那个人生胜利组的时候，我们应该是帮助贫穷跟谦卑的人。当人们推崇那个坐在高位置上的人，我们要推的是能够服务人的人才是最大的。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从耶稣所讲的这个好撒玛利亚人来学习这个美好的功课。好，所以今天的经文给我们几个提醒。第一个，基督徒的爱是完全上帝的律法。好，所以不是我们勉强做出来的，不是我们勉强去做的，不是被要求的，而是能够去甘心乐意的去行出来。没有爱心的真理是不存在的。所以读圣经读得越多，应当爱心要更加的多在我们的心里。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用行动，用真实的行动去看到爱是存在的。所以包括圣经里面讲到公义，你要帮助这些贫穷的人，你要帮助需要的人，这个都是公义的范围里面。所以我们讲公义是帮助那个缺乏软弱的人，而不是只是叫做追求公平而已。公义是帮助那些缺乏跟软弱的，让他们也可以有平等的地位。所以 John Stott 这个人他说，社会责任不是只有基督徒的使命跟信念，它应该也是一个真正应当的行动，它应该是我们应该要常常要去想到要去做的事情。社会责任应当是基督徒的行动。所以威斯利也这样说，他说真正的信仰不是个人的圣洁，是社会的圣洁。你的圣洁可以影响整个社会，整个你身边的人会因着你得到改变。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我们对社会也是有责任的。第二个，基督徒的爱是在负责任的行动上，所以让我们能够在恩慈跟怜悯的当中，能够彼此互相的对待。在教会里面，我们看到有人有需要，那个需要不见得刚刚讲了，不见得是金钱，不见得是物资，有时候那个需要可能是扶一把，可能那个需要是推一把，可能那个需要是说一个肯定鼓励的话。当我们能够这样去做的时候，就能对人有益处有帮助。所以德瑞莎这样说，爱是在别人的需要上看到自己的责任。当我们看到年幼的孩子他需要有一些帮助的时候，他可能这个题目他不会做，他可能在功课上面他有一些需要，我可以帮助他，我可以帮他教他怎么做。当这个人他生活困苦的时候，家里没有人照顾孩子，我可以帮助他，让他可以在这个小时里面可以放松，我来帮他照顾孩子。亲爱的弟兄姐妹，爱在别人的需要上看到自己的责任。当有一些人他没有办法休息的时候，他照顾自己的年长的父母亲的时候，没得休息的时候，没关系，我来帮你值班，你去休息一下。这个都是可以看到别人的需要，不见得是要给钱的，你可以看到别人的需要，可以在别人的需要上看到自己的责任。所以圣经里面常常提到，资助这些贫乏的人是借给上帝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不是只有物资，包括我们给人一些他及时的需要，这个都是发挥爱心的时候。最后一个，基督徒的爱是完全从上帝而来的。所以刚刚提到，不是靠你的努力，不是你能够努力去做到，而是神的爱充满在你的里面。所以当你能够做到的时候，当你能够去爱别人的时候，千万不是夸口说你看我多厉害，我做到了。我们能够做到，那是神在我们的里面，让我们可以做到这样的事情。按着我们的本性我们做不到，然而神在我们的里面，就让我们可以有怜悯人的行为，可以有爱心的行动，因为这是神在我们里面做的。好，所以这个陆尊恩这个人对不起，这个比较
不清楚。他说这个世界有真正的爱存在，因为爱不是从人来的，爱是从上帝来的。爱是从上帝来的，在约翰一书里面特别提到，爱是从上帝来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需要爱，你才能够有爱心的话，那么你要求那个爱充满你，耶稣充满在你的心里，让你能够按照耶稣所行的去行。所以，行善的重点不是在于我们能够付出什么，或是有什么回报，而是让我们能够渐渐的成为像耶稣一样。耶稣怎么做，我们就怎么做；耶稣怎么行，我们就怎么行；耶稣怎么样去看待每一件事情，我们就是这样去做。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学习效法耶稣的样式。耶稣说：“我心里柔和谦卑，你们当负我的恶，学我的样式。”上帝帮助我们学耶稣的样式。最后跟大家讲一个实际上的案例。当然我们不希望说在教会里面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这是我亲身经历到的，所以跟大家做分享。但愿我们的荣光堂不会出这种事情。我们需要为这样的事情来悔改跟反省，是不要做这样的事情，在教会里面分门别类。以前我在一个教会牧会的时候，会知道在总会里面，会督常常要去视察一些教会，所以有时候他会来的时候，他就会到那个教会去讲道。在我以前牧会的一个教会里面，我们的教会里面有一个执事，他说会督要来了，所以我们应该让某某人上台去司会，这样才显得庄重，显得尊重。那我就跟这个执事讲说，我们的聚会表都排好了，司会的人是谁都已经安排好了。那会督这个时间来，让他来讲道，不需要为了他去改变一些的司会的人，好像以示于怎么样。但是各位知道，其实人是很嗅得到权力核心的。他觉得哇，会督来要对我们的教会有好的印象，要对我们的教会有一个好的那个这个帮助的话，我们应该要派那个最会的人、最好的人上台去做这个司会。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那个才真的叫做，很多时候我们才觉得某些人应该上去，要跟谁配。好，当然，也许这个只是他认为说，因为上去的那个人是某某航空公司的机长，这样才配得会督的身份啊。好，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教会里面不要搞这个。教会里面我们不是玩这个东西，教会里面为大的做最小的，为首的做众人的仆人。愿上帝帮助我们。好，所以最后跟大家分享这句话，卫斯理说什么？1盎司的爱胜过1磅的知识。知道爱跟你能够行出来是不一样的。1盎司的爱，小小的1盎司，比1磅的知识要更好。亲爱的弟兄姐妹，懂很多，但是要能够行动的出来。上帝帮助我们，所以雅各书是一本很实在的书。当我们看的时候，你会越来越喜欢怎么样去真的实做，把上帝的爱、把上帝的道真实的行出来。1盎司的爱胜过1磅的知识。愿上帝帮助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给我们透过雅各书来看到应该怎么样来照顾跟面对这些贫穷的人，照顾这些谦卑的人，照顾这些在教会里面默默无声，他们愿意付出摆上的人。帮助我们，让我们不是只有看外表，不是只有看衣着，不是只有看学历，不是只有看外在的地方，让我们能够谦卑扎扎实实的行走在信仰的道路中。愿你施恩带领我们，为我们今天领受你的话语献上感谢，祝福你的儿女都蒙恩，让我们能够成为谦卑柔和的人，在每件事情上面尊主为大，也能够让人感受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温柔跟谦卑，让我们不是夸口自己，乃是来荣耀上帝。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里面蒙恩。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谢谢蔡牧师用神的话坚固我们，
让我们知道我们要爱我们的神，以及爱人如己，做个谦卑、诚实、正直的人，并且不要以貌取人。在教会里面，每个都是神的子民。现在我们请会众起立，我们以回应诗歌来回应赞美神对我们的爱。我们一起来唱诗歌《心灵良诗选》336首，愿主吸我引我。亲爱的天父，我们由衷的感谢你，因为我们所拥有的一切都是从你而来的。我们的生命、工作、家庭、生活都是依赖你的恩典所赐。也求你赐给教会智慧，去运用金钱在教会的事工上面，让福音能够遍地兴旺。你是配得赞美和感谢的。现在我们预备一点金钱，甘心乐意地献上，愿你悦纳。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我们现在开始收奉献，待会奉献带回到圣台前时，我们可以起立一起来唱《向主献情歌》。
请坐。首先，我们来欢迎我们刚刚牧师提及的亲弟弟全家福我们的新朋友们，我们起立一起拍手欢迎他们。我要介绍一下我的家人啊，就是我的弟弟，然后他的大儿子，还有这个第3位就是我的这个弟妹啊。那他们旁边差2位，这个是双胞胎啊，他们是同一天出生的双胞胎啊。那我们家也谢谢大家在我的母亲的丧礼当中各位的参与跟为我们的这样的家庭的这样的付出啊。那谢谢大家给我们的家庭的支持。那我们的家人在这边跟大家表达感谢啊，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谢谢。好，我们一起来唱《我们成为一家人》。在唱第2遍的时候，弟兄姐妹们可以起立来，一起拱手不握手。请。我们一同来关心教会事工，也请下周的服事同仁可以预备心，请看周报以及代祷事项。本周的成人主日学在本周开课，那在主日后的11:45，一楼的副堂有诗歌赏析跟教唱，2楼的201教室有每日研经释义，以及6楼的活动室有帖撒罗尼迦书。教会呢将于9月14号礼拜六的中午10:30到4:30举办中秋烤肉暨1家1菜的活动，欢迎弟兄姐妹们报名，可以洽徐德强执事。登记表呢已经在公布栏上。当天的早上10点也召开了教会的义工及修缮小组的座谈，欢迎同工们参加。那教会是公休1天，然后注意办公室不开放。南部教区会议将于9月21日的礼拜六在本堂召开，邀请本堂的牧师、执事会主席、年议会代表务必参加，弟兄姐妹们及南部教区的教会事工为此来祷告。那卫理神学院的延伸课程延伸班的教会通讲师刘清乾牧师，下学期于9月20号，也是本月9月20号礼拜五晚上7点至晚上9点开课，邀请弟兄姐妹们祷告。相关消息也在公布栏上面。那报名至9月8号，应该是今天为止。本堂致富艺人将于9月23日开始进行下半年的活动，邀请弟兄姐妹们
一同参与，可以接触社区的朋友们，一起为我们的会众增加来努力。那2024年起的青少年的学生学习，本堂的教育部门将办理110年度的奖学金申请，国中、高中、大学及研究所都有，即日起开始收件至月底的9月29日礼拜日止。那申请办法呢，都可以看公布栏及洽办公室拿取申请的表格。那本堂的青年张淑宇弟兄与廖宣文姐妹将于10月26日礼拜六在本堂举行婚礼，请为新人祝福及代祷。教会征召平日下午值班的义工，有意愿的弟兄姐妹们可以向办公室来登记时间，为教会各项事工的推动关心、复习守望祷告，邀请弟兄姐妹们参加实体的礼拜4晚上7点半的查经祷告，让我们一同来为所关心的事项来祷告。有关肢体消行方面，会众们可以参阅周报，为肢体不适的弟兄姐妹们来祷告。牧师是否要补充？弟兄姐妹，牧师这边再跟大家做一下就是邀约跟邀请哈。各位如果有意愿能够在周间的时间来协助教会的一些的服事义工请跟我们的办公室来做一些的这个报名哈。那跟大家讲一个实际上的案例，在2个礼拜以前我们的这个教会里面来了一个陌生的男生。然后进来的时候，就是来跟我们的办公室来跟他们要钱，然后告诉他们说他生活上很困顿，然后就是很困难，然后跟我们的干事们来索取一些的金钱哈。那各位知道，其实我们的教会的干事都是女孩子，其实很难去拒绝这些的包括来需要这些帮助跟支持，不管他是否是真心的那但是确实是蛮困难的。那还好我有下来，然后帮他们做一些的协助，后来也让这个男生就离开。那所以其实我们在周间的下午的时间，其实很需要有义工来做一些的协助因为免得我们的这个姐妹们在办公室里面比较难面对这些困难，所以弟兄姐妹如果你有意愿的话就是可以来报名，跟办公室报名。那一样在我们的9月14号的当天，我们的座谈会我们的义工座谈会或是修缮如果你对修缮方面是有这样的一个意愿的话都可以欢迎弟兄姐妹可以来参加报名这个义工团，那能够来做一些的协助，让我们的教会在这个服事上面能够有更多的更好的服事那也为这个14号我们的德强执事要办的这个我们的一家一菜的活动来宣导那请弟兄姐妹如果可以的话我们提早在14号的当天，我们做中午的这个中秋的聚会因为中秋节可能大家要跟家人聚会了那所以我们在特别在14号的中午来跟大家有这样的一个聚会。那所以欢迎弟兄姐妹能够来参与或参加。那如果你愿意能够来为这个活动来摆上一些自己的才艺手艺那都欢迎可以使用。那如果空手来也没关系，跟我们大家一起来快乐让我们可以彼此有互相的这样的一个联系跟连结。好，那也为我们在下半年当中这个我们的10月26号有一个婚礼，这是我们在今年的一次婚礼所以就是很难得所以请大家可以来参与跟参加是在1楼的副堂那我们就为这对新人来为他们高兴跟欢喜。那同时我们在10月份牧师要开这个受洗前的洗礼前的造就班跟这个转籍的一个会友的一个就是能够来上课所以如果弟兄姐妹我们当中，如果你还没有受洗你愿意能够在今年圣诞节的时候愿意受洗或转入我们教会的，那都欢迎能够来跟牧师报名。那我们在圣诞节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个洗礼跟
这样的一个转入的礼拜，那跟大家特别来做这个说明啊。好，那我们也请弟兄姐妹来关心我们的这个制服艺人学院，我们也即将要开课，求主带领，让我们的新朋友能够来到我们当中，也能够感受到上帝的祝福跟恩典。那特别预告11月中旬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个野外礼拜、户外礼拜所以详细的情况我们会尽快公布，让大家可以知道。那去怎么样的地点，那有一些什么样的费用需要说明，我们会请崇拜执事跟相关的执事会做一些的研讨之后会来做说明所以请大家能够预备心，在11月的时候，我们也可以邀新朋友11月的时候我们会有一次的户外礼拜邀请弟兄姐妹能够邀新朋友来参加以上谢谢。谢谢牧师。我们一起来唱山一颂，会众们请起立。请大家不要忘记，今天是我们的城主的开学日我们一起来参加我们的城主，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怜悯的天父，谢谢你爱我们，让我们得着你的爱，也将你的爱能够分享出去，使人因我们得祝福得帮助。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颂。请坐。订阅。请会众们在订阅中默祷，为今日的事项肢体来代祷。若心里忧伤、身体病痛，或是特别需要祝福的会众，可以进前来，由牧师亲自为你来祷告。我们今日的聚会到此结束。上帝爱你，也愿上帝祝福你们。